各位随便开一个浏览器 MAPIFY 来这个网站，好，请各位进来，那一样可以用 Google 登录，啊 ，Google 登录，然后登录以后，它一样会有一些扣打，好，一样会有扣打的问题哈。那你其实你可以把你想要做的东西直接在这里去新建，啊，你甚至连 GPT 那边都不用去搜寻。不用去重点摘要，在这边直接做重点摘要。啊，比如说，我想要学快速学习的方法，哈，好，快速，你就给他快速学习的关键字，就可以直接 Metafy。然后他刚上面有很多按钮，对不对？好，它也可以放 PDF， 也可以放其他的东西。你看，它就帮你摘要出来了。你甚至连内容都不用给它也可以。好，但是这个是不是你想要的？你可能要用更精准的关键字，就是你刚刚那四个字可能不太够，你可能要指定它说我要哪一方面的什么样的东西，你要讲清楚一点，这边出来就会比较容易讲得更清楚。好，好，那假设你现在初步做好之后，你觉得这个这某一个部分，啊，某一个部分，比如说刻意练习，啊，不断挑战自己，你觉得后面想要更清楚一点，怎么办？它还是可以继续增加的哈。好，看这边。啊，编辑啊，哎，好，要升级了。啊，就是这样，免费就是这样了哈。它其实是可以在某一个节点上，它可以继续产生后面的东西。好，那有兴趣的去研究一下，付费去研究啊。这个就好像不能，因为它要登录才能用，所以就不能用那个无痕模式去无限的使用。好，你就换一个账号继续用这样。好，那我这边顺便，因为各位既然提到那个心智图的部分，我顺便讲一下哈。像这种心智图的 AI， 如果你是在练，如果你这个学生，你要给他练的是抽象化的能力，就是从阅读文章找到重点关键的那个知识点，你要训练他这个能力，就是阅读完要能够找到重点。好，或者去了解一些事情之后，要很快能抓住重点跟架构这一件事。如果你要训练你的学生这个，你就不能用。为什么？因为用了就直接给你了，你就不能思考，训练不到你的抽象化能力，训练不到你的组织架构的能力。好，所以我们通常不会，我个人的想法是，我一开始就是学生还在。尤其是中年级、高年级，我尽量不教这一种工具，因为他正是在学习思考的地方，所以我会用读法炼钢，怎么读书，把那个关键句画出来，哪一个字、哪一个关键字可以代表整段的意思，那个就是关键字，把它抽出来，然后 X 脉打开，把那个关键词贴上去，那等他读完这一篇，整个心智图做出来之后。再稍微整理一下，这样他就有学到那个抽象化的能力跟组织架构的能力。好，等到他这个他练了一阵子以后，哎，他已经这个人很容易能够读书可以很容易抓到重点，他具备这个能力之后，那他之后要训练的就不是这个能力哦，就是什么？他已经具备这个能力，这个能力就不需要再训练。他自己日后越用就会越少，那所以我可能就要接下来要训练的是，他能够大量阅读累积智慧的能力，那这时候我才会把这个东西带进来。当他需要大量快速阅读的时候，他就真的很棒，你就可以他可以省下很多的时间。当他在探索新的知识的时候，
然后借助刚不管是刚刚的那个 Cider 外挂那个 Cider 或是心智图的这种快速心智图的产生的方法，他一下子就可以知道说啊，我有这么大片的森林，那我现在比较需要的是哪一块，我就从那个地方再去开始去学习，所以这是很快可以看到整片森林的方法。好，啊，以上跟各位做说明了哈。那那个 Markdown 格式哈，它也可以做流程图，啊，网络上都很多教学哈。好，各位可以参考了哈。那个网络上也很多影片哈，啊，这个部分就跟各位做个简单的分享。好，啊，那个就不是我们今天的重点啊。好，那这个部分各位你刚刚稍微做了一个搜寻哈，那我们来，好，这边好，来，请各位在我们那个分享的第三页，就是作业共作的第三页，好，来回忆一下，我们先稍微中断一下，来，各位回忆一下，你刚刚可能碰过了不少的工具，不管是从 GPTS 那边，或者是从那个外挂那边，或者是从平台网站那边，你就是现在已经知道有很多好用的 AI 工具。好，那我们刚刚也讲过上位的思考，对不对？所以请你稍微也分享一下哈，就是如果你会个人你跟我们分享就好，不一定要不管是不是对的都没关系哈，就是你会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运用那个工具，比如说哈，我觉得运算思维的系统拆解，还有那个演算法的部分，如果这个东西拿来用在心智图工具，拿来使用心智图工具来教学，就是用在那个目标规划、目标跟执行的部分，我可以用这样的系统思考，加上这样的工具，会事半功倍。各位懂我意思了哈？好，所以你想想看，在你的领域或者你的事业或者你的人生或者你的行政教学、班级经营，随便。你在做某一件事情的时候，你会挑什么样的工具，然后用什么样的上位思考去使用这个工具？好，包括我们上面前面有举的例子，如果你是一个自然科领域的老师，那我如果对一个议题有兴趣，我要去用科学的方法研究它的时候，那我可能就会用科学的思考的方法，对不对？好，你要先假设，然后设计实验，然后去验证，对不对？好，那这个就是一个上位思考工具。那你会配合它用哪一个，会去找哪一个工具来配合，好，这样就可以很容易让学生学到科学的态度。好，这个就是你那一个领域的专有的独门的心法加上工具。来，各位想一下哈。请各位把那个你想到的东西贴在第三页啊，一样把你刚刚那个第零页的那个大头照一起贴过来，好不好？好，这样我们才知道说这个冤有头债有主啊，到时候我要问说那个教我也想写教案，可是我不知道要用什么工具，不知道用怎么样的一个思考的方式，那我要找谁哈？啊，这边只有写教案初稿的生成，那我要找谁来问？我想找他来问，对不对？啊，要有那个人嘛，好，所以各位分享一下哈，想一下你的现场，好，你想要做什么目的的时候，适合用怎样的工具，然后适合用怎么样的一个思考的方式。好，我再举一个例子啊，好，比如说你要办活动，好，如果是你当兼行政老师会被经常指派要办活动或办什么业务嘛，
那所以你在办这个业务的时候，也许你之前完全没有经验。那这时候呢，我们运算思维里面有一个叫系统拆解，它基本上就是跟那个 MBA 的那个商业管理的那个手段是一样的，大事化小拆系统。啊，所以一个大系统你没办法完全处理，我就把它拆成很多小技术、小系统。啊，那这个动作叫做系统拆解，这个就是上位思考。那所以我用这个思考，那我会选哪一个工具来配合？啊，比如说我就会用 ChatGPT。啊，那我这计划很大，那我那个背景，计划背景，我就先问那个计划背景的部分。好，然后问完之后，这个部分就 OK 了嘛，对不对？然后那个至于那个图表证据，啊，我要去说服教授给钱，我一定要有一些绩效，有一些 KPI， 那我会需要一些图表。啊，可以说服人图表，那我就可以用 Canva， 啊，或者用什么东西工具来帮我产生那个图表，啊，那这个就是运算思维的资料表示嘛，啊，所以你要用什么样的一个想法去，啊，去带你的那个专业助理，让他帮你把这些事情做出来，你一定要有一个上位的思考，啊，所以请你想一下哦，然后想一下用什么工具，两个搭配。啊，你的想法跟你的工具可以互相搭配，可以完成什么样的事？那你蛮推荐这个方法的，啊，请你把它留在我们第三页。好，线上的各位做作业咯，第三页哦。好，这时候你就会发现啊，我以前好像有学很多理论呢，但是从来没有用过呢。好，开始回忆哈，那个可以 Google 赶快搜寻一下哈。啊，比如说，可能之前有听过一个叫做鳗鱼，什么？螃蟹的。对。或者那是什么？热滚水煮青蛙，啊，这是一个那个社会学的理论，对不对？好，那滚水煮青蛙这一件事，知识很好理解，对不对？啊，就是那个水，如果你先煮好热水，青蛙一丢进去，它会因为一下子接触到太烫的东西，就会很剧烈的反应，然后就会直接跳出来，你就没办法煮那只青蛙。好，但是如果你在冷水的时候就把青蛙丢进去，然后青蛙就会啊很舒服，在里面快乐的游泳哈，然后你再慢慢开火加热，啊，等到它热到一定程度的时候，那个青蛙发现不对劲了，这时候呢，啊，那个热度已经让它已经没有力气可以跳出来了，啊，你就可以顺利的把它给煮了。啊，所以以前你学到这个理论的时候，你就是听过而已嘛，你也不知道拿来怎么用，对不对？那，啊，怎么样可以把它用在你的生活上去解决问题？解决哪一类的问题？啊，解决哪一类的问题？好，啊，你要用什么工具来做这样的学习？啊，这可以想一下哈，哦。啊，有老师提供很多了哈，哦。好，其他还没有想的老师加油一下哦。好啊，你的分享的东西，请你记得在旁边加上你的名字或你的大头贴。好啊，各位不要客气哈，千万不要客气。我如果发现你那个01、23、45都有做，然后呢也都分享的不错，我看我每一次上课哈，没有奖励不行啊。没有奖励，大家都不积极。那个我会挑一位，啊，就是，你每一个作业都有做，然后也分享的不错，啊，那我就挑一位赠送我亲手烘焙的咖啡豆，就直接讲了，就是意记咖啡豆，啊，各位有喝咖啡都知道了，意记就是精品咖啡豆里面最好的咖啡了。
啊，所以赶快做作业啊，线上的也是一样哈、哦，但是你要让我知道你是谁，所以你那个大头贴名字不要忘记哈、哦，我到时候如果觉得你做的真的不错哈、哦，然后我会就会去找你哈、哦，就网络上问你哈、哦，但是你要让我好找哈、哦，不要结果我问了半天不知道是谁。好，快点哦，送咖啡豆哦，赶快努力加油哦。我们再给各位一点时间哈、哦，十分钟好了，现在是2:10，我们这一趴呢进行到2:20，好，2:20，来各位想一下哈、哦，在你的领域，啊、哦，有哪些好用的工具，但是要能够配合你的那个领域的思考。啊，比如说写作文，应该也有一些写作文的方法，对不对？啊，学英文也有一些学英文的一些特殊的步骤或用法或者方式，那它可以配合哪一个工具去使用，会让你学得又快又好。啊，所以每一个领域都有自己的特殊的美感。啊，那请各位不吝分享一下哈。好，各位一边做，我一边回答问题哈。那个世昌老师问说，外挂扩展的时候，那个增加外挂按钮如果呈现白色，白色是指就是没有被启动吗？如果通常呢、啊、哈，你的这个外挂里面呢、啊，如果呈现白色呢，你可能它就是没有启动，它有安装然后没有启动，所以你要去找它可以启动的方式，啊、哦，有可能是在这个点点点里面去找启动的方式，或是说有些外挂是需要登录的，所以你要必须要点开那个外挂，点开这个外挂，然后可能它会跟你讲说要。要从哪要登录或什么事、哦、或者是说你去他可能需要一些特殊的注意事项、哦、啊如果你真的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先把它移除好、哦、这点点点有没有先移除再重装回来然后看是不是这样然后这有一个管理扩充功能好、哦、这边也可以稍微看一下是不是有些权限没有打开啦？哦，啊，每一个都不一样，所以也要看你的状况。那有的时候是那个某些外挂会不一定每一个都是 Chrome 可以用的，好、哦，那或者是说你用的可能是那个 Edge 或者是 Firefox， 他们的外挂的处理方式都不太一样，好、哦，所以可能再多试一下。那如果你是常用的，会常常会变更的，你要盯在这边，那这个叫盯选，好、哦，盯选。那像这个 Cider 它已经会常驻，对不对？已经会常驻，所以有时候我不需要它盯选在这边，我就把那个盯选的勾勾可以拿掉。那拿掉它一样还是会有效哦，好、哦，只是它不显示在这边而已，好、哦，所以大概是这样去看一下哦。好，那外挂除了那个 ChatGPT 的工具以外，还有很多很多很棒的工具哈、哦。好，线上的老师们还没有做作业三的，赶快去做作业三哦，哈、哦。那我们最后一个部分会讲怎么做那个 GPTs 哈、哦。会有那个免费的跟有付费的做法都会做给各位看。
如果还是不行，你的是不是那个世昌老师？如果你的是 EDU 的，有可能你们的贵机构的管理的权限没有放出来，所以有可能让你不能安装，这也是另外一个可能性。那各位一边做哈，我们这个部分各位可以的话就尽量想想看哈，把那个第三页给完成哈。然后我这边截个图哈，我先停止分享，截个图让那个办理的单位有 KPI。停止分享。